民众穿雨衣走在路上，下一秒旁边的老树不敌强风，应声倒下，被连根拔起，场面相当惊人。换个角度看，民众眼睁睁看着路树倒塌，就怕被波及，吓得倒退好几步。就突然嘣一声，然后就被惊醒了，然后想说发生什么事，然后就突然发现，哇，很壮观的画面。我的厝啊，听砰就一大声，出来看去一场，差不多40年。回到现场可以看到，这个将近40年的老树呢，是整个被连根拔起哦。那现场已经拉起封锁线，而且地面呢也一并被掀开。事发在3号上午，台北士林承德路4段，路树倒下时还有勾到电线，相关人员进行清理作业，不敢大意。由于路树相当高大，出动了电锯和吊车清除。而同样在士林，也有另一起倒塌意外。一辆公车刚开过，旁边一棵长10公尺的路树被风连根拔起，直接断裂，挡住马路。后方轿车也赶紧刹车，差一步就被砸到。第一个时间就赶快打给派出所，请求支援先维管交通。路树倒在路边，影响3线道，相关单位赶紧到场进行清理。光是台北市就已经倒了22棵树，而在新北新店区也有路树断裂，直接砸向机车停车格，造成8辆机车毁损。区公所人员派怪手将树木夹起。双北路树接连倒塌，好在没人受伤。台风来袭，威力不容小觑，就怕又有灾情传出，相关单位绷紧神经，全力备战。